啥意思啊？有那么热吗？都开着风扇呢，那不是还得打空调，一天净事儿。给你打，把风扇关上去。开空调，你得把门关上啊！一天成事儿了。上来吧。你干啥呀？你睡觉啊？你要啊？你关灯干啥呀？要睡觉了，这是。哎，睡觉啊？你要啊？你不能在这儿睡呀、那空调对着吹，那你一会儿睡着了不得感冒吗？上里面睡去。在这睡吧。你还净事儿的。